大齋期默想系列第32天，4月10日，題目：主耶穌對妥拉的態度。我何等愛慕你的律法，終日不住地思想。詩篇119篇97節。耶穌時代嘅典型猶太男子係咁樣成長嘅：5歲開始學習妥拉。妥拉一般係指摩西五經，即舊約頭5卷書，但有時亦用嚟指全本舊約。10歲進一步學習米士拿，即係口傳律法同拉比對妥拉嘅解釋。13歲行成年禮，成為誡命之子，專心遵行誡命。15歲學習塔木德，深入研究實踐律法的方法。18歲準備婚姻。20歲開始謀生。30歲達至成熟。從呢個成長歷程可見，耶穌自細便熟悉希伯來聖經。佢喺13歲成為誡命之子，可以想象佢對律法嘅態度同詩篇作者無異，深愛律法，熱切追求同研習。或者有人認為耶穌身處律法時代，遵守律法自然係理所當然，但基督已喺十字架上成全律法，而家我哋僅靠恩典就足夠，唔需要再理會律法。但係耶穌對律法嘅教導，或者會令你改觀。第一，律法嘅永恆性。耶穌說：我實在告訴你們，就是到天地都廢去了，律法的一點一畫也不能廢去，都要成全。馬太福音5章18節。一點指希伯來字母中最小嘅一個字母，而一畫則係字母上嘅裝飾筆畫。耶穌藉此表明，律法嘅每個細節都具有永恆嘅意義，唔會因時代變遷而消失。第二，成全律法嘅真正意義。耶穌說：莫想我來要廢掉律法和先知，我來不是要廢掉，乃是要成全。馬太福音5章17節。呢度嘅廢掉係指對律法嘅錯誤解釋，因而導致品行敗壞，形同取消律法嘅作用；而成全則係正確地詮釋律法，使之成為引導人走向高尚品格嘅指引。耶穌並非借着佢嘅死廢止律法，而係強調必須準確解讀律法，並以此為生活準則，過討神喜悅嘅生活。從耶穌嘅教導可見，我哋或者需要用全新嘅眼光看待律法書，並重新認識其意義同價值。反思與禱告。第一，妥拉嘅核心係指引、教導與訓誨，而非僵硬嘅條文。重新認識妥拉，是否使你對神嘅話語有更深嘅體會呢？第二，耶穌話佢嚟係要成全律法，而非取消律法。你能講五經喺你人生中嘅具體指引嗎？第三，禱告。主啊，原來在世時，你係如此愛慕上主嘅話語，並花費大量嘅時間研讀聖經。願我也能效法你，以熱切嘅心學習與默想，讓你嘅話語成為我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。阿門。